也是番薯呢，这种番薯叶可以煮菜的呢。这个也是一种番薯呢，这种番薯叶也可以煮菜的呢。你看这个叶子这么细小，一般我们用的那个都是这种番薯叶的，这种番薯叶哈，炒起来好好吃啊。如果是其他的酱，这个就不知道了。其他的哈，长番薯为主的，它的番薯叶就不太好吃了。这个是姜黄呢，姜黄照顾肝脏呢。远一点的玉米，再来空心菜呢，另外还有种红花八生菜、安徽八三菜，这个是凤梨耶，这个是什么杏菜啊？杏菜，可能还要种大陆妹，这杏菜不容易，还怕台风吹倒。